大家好，我是 Tony。 我们今天来造访最近新开幕的星巴克芙蓉观海门市。星巴克芙蓉观海门市就在芙蓉海水浴场旁，是台湾唯一临海滩的星巴克。去星巴克之前，我们就先来芙蓉黄金海岸走一走，先散步一下。今天天空的云特别漂亮，沙滩上有沙雕作品，我们走往芙蓉黄金海岸。从芙蓉到岩寮有长达3公里的黄金沙滩，我们今天就走到大概1公里处的龙门沙滩，然后再走树林里面的自行车道回到这里。不过现在上午9点多，天气已经有点热了，所以我们就只走到龙门海滩就好了。我们旅人一向是把吃苦当作吃补，欢喜走，甘愿受。远处的建筑物就是核市场，这里就是龙门海滩。我们要从这里离开海滩，走进左前方树林里面的自行车道。我们抵达岩寮海岸自行车道，到凉亭休息一下。凉亭有一只小浪浪流浪猫。从凉亭这里往岩寮海滨公园还要1.9公里。是自行车道，也是人行步道。休息完毕，我们现在出发了。树林里面凉爽多了，苦尽甘来。老伯说右侧那里有土地公，我看一下。哦，不是土地公，是万善公。龙门吊桥就在前面，先去看一下吊桥。
闻说双溪村上好，野柠泛轻舟。双溪河出海口，这里有洗衣池。冰哦，是泉水吗？好冰哦！现在再走五百公尺马路，就可以回到芙蓉海水浴场我们停车的地方。海洋驿站，龙门分站。因为疫情的关系，暂停开放。我们现在回到芙蓉海水浴场我们停车的地方了，接下来就要前往星巴克芙蓉观海门市喝咖啡。啊，吃苦之后。咖啡喝起来应该会更香醇。星巴克芙蓉观海门市6月18日才刚新开幕，所以人潮太多了，找不到观海的位置，干脆就放弃了，等过一阵子再来好了。我们今天的芙蓉黄金海岸还有星巴克芙蓉观海门市无缘之旅就在这边结束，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